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早安，我是肖川老师，现在时间是5月27号礼拜三早上的10点04分。那今天整个指数呢是开高，不过开高我们目前会发现到指数呢有流出了一个上影线，目前呢是小涨17点，不过今天的盘势呢可能你要特别注意一个现象，就是我们今天侧标写的资金移转启动，也就是说这个市场的资金呢它会去做移转，但是呢移转到什么样的方向呢？如果说当它在移转的过程里面，如果说你去买到它正好要卖的股票的话，可能要预防你这个地方呢不要去成为市场最后一只老鼠。那我们来讲解，因为今天的盘势呢目前是小涨22点，可是你会发现到整个上柜的指数现在呢几乎又是呈现开高走低，昨天已经是这样了，今天又是这样。那如果说我们从类股的结构里面来看，很清楚的发现生技类股目前是大跌了 2.5%， 是跌了 2.5%。或许你会说啊，老师啊，这些个股呢涨多了，这边稍微拉回也是合理的。但是你要注意哈，因为在今天在整个生技的类股里面你可以发现到很多个股呢，今天已经开始出现什么？出现那种达到跌停板的一个状况。比方说像国光生啊，像是亚诺法啦，这些个股啊，都纷纷的去打到跌停板。那如果说以目前市场资金移转的状况来看的话，我预计了哈，今天生技股呢会收盘会有很多股票，它本身会是跌停板的，因为它目前的市场的资金正在做移转当中。那为什么在这个地方它要去做移转？我们来仔细看，因为这跟整个盘势有关。你注意看整个大盘呢最近将近在整个五月份的时候已经连续第四次来挑战年线了。那今天好不容易看起来好像要站稳年线，可是呢现在不是站稳年线就可以过去，因为上去呢还有一个条半年线，也就是说如果你还是依照整个生技股去上涨的话，就会造成整个指数呢它一直都上不去。所以呢在今天整个生技股应该说这两天的生技股的资金已经开始移出来了。当它移出来之后呢，它目前去转到哪里？转到23类的电子类股。你从电子类股来看，电子类股这地方要上去过半年线，整个指数呢才有机会呢去过半年线的一个走势。所以呢整个台北股市目前正在去转换市场资金跟持股上面的一个转换，所以呢有些个股涨多的股票你不要随便去乱追。那尤其我们近期有跟各位说过，五月份我们有做生技股，但是呢来到六月份的时候，我们要去把资金移转到整个法人的做账股，也就是说你台北股市的结构上面必须要去动电子或金融指数才上得去。所以呢这两天整个生技类股的指数呢就开始出现大震荡。但是呢你今天跟着我们操作生技股你也不用担心，因为呢之前呢我们已经做过了，比方说像是台康生或者是像是泰福。那近期呢我们在低档的位置区呢，我们也建议各位这地方呢你可以去掌握的是比较低档的一些生技股，比方说像是4162的智勤，我们在上个礼拜低档的时候就跟你说过。那4162的智勤呢在这波的一个走势里面你就可以发现到，今天很多的生技股呢达到跌停板，可是呢在这个地方智勤今天整个股价呢还在创波段新高，因为我们在低档买进，当今天在拉高，因为生技股的压力比较重，所以呢我们也开始呢逢高去做获利的一个调节。所以呢稳稳当当的生技类股呢这一段的走势呢又是超过20%到25%左右的一个获利。所以呢整个生技的类股呢我们都帮你掌握到整个市场的轮动。但是现在的重点不是要放在生技，而是要放在这个盘到底你要怎么去过前高。你过前高在电子类股里面什么样的个股是有机会？举个例子来说了，我们在礼拜一的盘中节目里面我们就有跟各位讲过，后面撑盘的指标里面要注意什么光学类股，比方说像阳明光这类型的个股在近期的走势里面它都是呈现一个比较偏扩底的走势。那如果说从今天它整个成交量来看的话，你就可以发现到目前的量呢已经开始增温了，今天的量应该是在跟昨天相比的话有机会呢是将近来到2倍以上。那可见呢当整个生技股跌下来之后呢，资金就移转到一些电子类股身上，所以呢一些比较属于那种低阶的一些电子类股呢它会开始慢慢出来去做撑盘。可是呢如果说你要去掌握到整个做账，而且呢是属于整个外资法人要去拉抬的个股，速度会比较快的，那我们建议各位这地方有一档个股你要特别注意，因为这是我们今天新会员进场，那进场的股票呢这类型的股票呢在这波走势里面四五月份你就会发现到它几乎都在走一个比较横盘的区间。那这样的一个区间盘局里面呢，其实在这波的走势里面你都会发现买的量呢都比卖的量还要来得多。那因为这档个股呢本身呢在整个市场需求回温的情况之下
苹果也追单，所以呢，有一些法人的作战股目前才刚从低档才刚要往上攻，与其这个地方你去追涨很多的生技股，不如把资金移转过来去掌握什么后面呢才刚要上涨的股票。所以呢，就如同我们刚刚各位讲过的，台北股市呢这一波啊，要怎么样去过年线跟半年线，一定要由电子类股来带。所以呢，今天整个生技的跌幅呢就已经开始扩大了，所以呢，反而这些资金呢会慢慢移转回到电子类股，而且法人会为他整个第二季的季底做账开始去做准备。好，所以呢，如果说这时间点掌握不到股票的，很欢迎各位哈，跟着我们赶快来赚六月份法人的做账股。那这个资金的移转的一个效应，务必要特别的注意哈，人家正在做移转，卖出移转到新的族群，那你不要人家在卖的时候呢，你反而进场去做买进，反而你这地方要去掌握的是六月份到底什么样的做账股，它会开始往上攻，而且是从低档往上攻，掌握这个轮动的话，我相信在六月份你可以大赚一波，好不好？那如果说有任何的需要，很欢迎各位加入我们这个168赚到封关的一个优惠，这个时间点正好进来做法人做账股。那详细的解说，我们一点钟再见，谢谢各位。